欢迎继续收听长篇都市言情小说剧《重生八零媳妇有点辣》，主要播音：素素清扬，君言讲故事。喜欢本故事，记得订阅和关注，感谢您的收听。第1032集，杜兆辉笑得欠揍，唐媛媛看见这人就有不好的预感。夏小兰倒是无所谓，她想看看，就算唐媛媛和杜兆辉唱双簧，她本来就不可能卖地，这两人有什么打算？夏小兰自然也不担心，唐媛媛却担心。她知道杜兆辉想要金沙池那块地，杜兆辉和夏小兰是有过节的。唐媛媛知道杜兆辉死皮赖脸说要和远辉装饰合作，远辉愣是没有搭理杜大少，这是聪明的做法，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，有仇还献殷勤多半是陷阱。杜兆辉家学渊源，做生意很有社团风气，真信了他的话怎么死都不知道。杜兆辉是买不到金沙池那块地的，明知不可为他还要带上杜兆辉，那才是有毛病。从头到尾，唐媛媛就没想过要和杜兆辉瓜分金沙池那块地。如果说那地方真是好风水，为什么不叫唐家独占呢？他买下地是要送给自己老爸，孝心都能劈叉，这礼送得太不诚心。杜兆辉现在过来是要捣乱吧？唐媛媛心中恼怒，转念一想又忍了下来。杜兆辉来得正好，夏小兰要是不想卖地给杜兆辉，有杜兆辉在场，他说不定能捡个便宜。他和夏小兰交往不深，根本没机会结仇嘛。和讨厌的杜兆辉相比，夏小兰肯定更愿意把金沙池卖给他。唐媛媛露出笑脸。兆辉啊，早知道你要来，我和夏小姐就等等你了。杜兆辉魂不在意。我都话冇惊喜啦，堂兄不用害怕招待不周的，我自带了酒菜来。杜兆辉让人做了大餐，带着盖子的餐盘被摆上桌，揭开盖子，菜都还是热的，散发着浓郁的香气。鲍鱼和鱼翅都是必备的，杜兆辉还准备了燕窝炖品，指明了是给夏小兰准备的。那女孩子要多吃燕窝，滋补养颜呢。小兰小姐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夏小兰点头。只要没下毒，吃什么都行。她嘴上这样说着，吃起燕窝也没迟疑。现实又不是武侠小说，可没有那么多无色无味的剧毒之物。再说这是法治社会，杀人是要偿命的。她和杜兆辉的矛盾可不至于让杜兆辉冒险杀人。杜兆辉等她吃完了炖品，笑得很欠揍。你要卖金沙池那块地啊，那你不考虑一下我们峥嵘集团的吗？虽然我们之间有一点小误会，但是你也不用跟钱过不去嘛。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但是这也不妨碍你赚我的钱啊。正是因为你对我没有好感，才应该大赚我一笔啊。以后花泽这些钱呢、啊，就想到哎，让杜某人吃了亏了，那你晚上睡觉都会笑醒啊。杜兆辉这种唾面自干的厚脸皮，夏小兰都很佩服。她承认杜兆辉说的颇有道理，断然否认了讨厌杜兆辉的事实。杜大少说笑了，你赏我生父一口饭吃，又帮助我堂姐逃脱牢狱之灾，我怎么会讨厌杜大少呢？你对夏家人的帮助难以细数，这些事我都很感激杜大少。现在是生意场合，叙旧就不必了。我们还是先说正事吧。峥嵘集团对金沙池感兴趣，恰好美华的唐总也在场，你们都是朋友，也无需避讳。不知道杜大少想出多少钱买金沙池呢？杜兆辉看着一桌子好菜，啧啧两声。那这一桌菜是我请粤菜主厨精心烹制的。小兰小姐，咁都唔俾面，咁咪嘥嘥。我还想着在美食美酒之中和夏小兰谈生意啊，哇，这就更加有感觉啦。真是个神经病，杜兆辉不是来谈生意的，是来给他和唐媛媛添堵的。幸好夏小兰不是真的想卖地，
要不然杜兆辉这样一搞，他都能气得半死。唐媛媛倒是好涵养，基本上表情就没怎么变过。夏小兰扭头看他，唐总，我喜欢和爽快的人谈生意。你之前说美华愿意花1200万华币买下金沙池，不知是真是假？唐媛媛点头，这自然是真的。夏小姐若是愿意，我们马上就能签合同。1200万华币，唐媛媛能拿出来。唐家的家底丰厚，总公司裕华集团比中融集团规模还大。唐媛媛身为唐家大儿子，也是独掌着子公司美华。美华的事他都能当家做主，不像杜兆辉办点什么事还要和杜峥嵘汇报。杜兆辉气得牙痒痒，我愿意出1400万华币。1400万华币，站在夏小兰身后的葛健默默算数，简单的数学加减法他肯定弄不错。拿地的本钱是 278.4 万，请人清垃圾，一天一个人的工资是15元，总计有20多人，连续工作一周，算上租用的运输车，花的钱也没超过4000元。再加上购买黄金埋到泉眼里，1000克的金子花了不到5万块，也就是说总成本是283万华币。杜兆辉给的价钱，启航若是同意出让地皮，金沙池一块地，夏小姐就能获利1117万华币。还需要费心向银行贷款吗？有了这笔钱，夏小姐完全能在别的地方再买块地皮，一样操作一番。当然，葛健也就自己想想，地皮不是他买的，他做不了夏小兰的主，何况夏小兰早就给他洗过脑。葛健知道这块地皮对公司的长远发展至关重要，夏小兰根本不会卖掉。唐媛媛握着自己身前的杯子，赵辉，你不请自来打断我和夏小姐的饭局，我可以不介意，但你这样不懂生意场上的规矩，我和夏小姐正在谈生意，你就胡乱加价，这很影响我们朋友间的感情啊。你确定真要这样做吗？生意场上的规矩不就是价高者得吗？唐大哥，我是真的很需要那块地呀。唐媛媛这个狗东西，哪里知道杜家争产已经快到了白热化的地步。杜兆辉在内地开疆辟土，杜兆基却在香港步步蚕食他的大本营。唐媛媛讨唐董事长的欢心是锦上添花，杜兆辉拿到地却根本不是想盖别墅。这个项目虽然不大，倒也有获利的空间，杜兆辉想留下来自己操作。两个之前还一起打球的朋友，现在却寸步不让。夏小兰看了一眼杜兆辉进来后没有关上的房门，舅舅的脸一晃而过，他知道时机差不多了。唐总，杜大少，你们两位都是家学渊源的生意好手，两位都想要这块地，我对金沙池项目信心大增，不管我把土地卖给谁，都是伤了另一位的颜面，你们说对不对？